我现在只想一切恢复正常，无论付出什么代价。他难道真的对我一点想法都没有吗？你有没有觉得冷啊？那我给你拿床被子。不用了，我突然又不冷。那快睡吧，熬夜对皮肤不好。睡着了也这么好看，这张脸简直就是作弊般的人生。你怎么还没睡啊？被女朋友这样盯着，我怎么睡得着？我不是听。快睡吧，再不睡，我可真的睡不着了。终于在一起了，希望明天是五月一日。小野，你要是再不来，我就跳下去给你看。